OK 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孙。这期视频呢，又是一期这个玩具评测的视频啊。那么今天我们要评测什么呢？这个01已经，我靠，什么东西？这个01呢已经播完很久了啊，这都是去年的事儿了。但是真的不得不说，01的这个电视剧拍的是很恶心的，但是他却塑造了一位非常成功的角色，就是我们的射击儿野狼。没错，我也是买到了射击野狼的这个腰带啊，现在我不知道炒了多少价钱，反正我那会儿买的话是刚出来是220，买的这个220，现在估计巨贵，好吧？那么你买到它之后，它那个盒子里面都会有些什么东西呢？一条带子，一个背扣，一个卡，一个支架，一把枪。没错，这就是全部的内容物了。那么这些内容物呢，可能像这些腰带什么的，这次这个腰带的话就比较有特点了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它这个腰带呢，它并不是像那种有个扣什么的，它就是单纯的把这两个腰带别成一个圆的，然后放到这个里面，像邪王之龙的那种腰带一样。那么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底座吧。这个底座的话没有任何音效啊，就是后面有两个这个卡，有一个是拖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地方的话，里面这里你就可以把你的枪通过后面的这个位置，这样斜的就能跟它实现一个挂上去，这样你的枪就挂在腰间了，就是一个非触发状态。当然，这个东西的话，其实怎么说呢，就一块大塑料，没什么好说的，用久还容易脏，没啥，扔掉。好，现在就来看看枪吧。这把枪呢，怎么说？这个金属蓝的涂装是真的非常好看，边上还有一个这个红色的线，巨香，好吧，无敌香。这里的话是那种，这肯定不是玻璃，这应该就是那种透明的塑料片片，这里的话是有一块白色的，这个白色的话就是它发光的位置。那么这把枪呢，这个地方其实握在手里是很舒服的，非常舒服，真的特别舒服。但是如果是成年人的话，手稍微大一点的话，可能握的就没有这么舒服。它这个位置的话，其实抓着蛮 OK 的。那么这个枪呢，就是一把小手枪的模型。那么枪口的话，放心，它打不出子弹来。这有一个瞄准器，这里的话是有一条很大的缝的。这个缝呢，也是为了你把卡插进去之后，像刃解一样，能把这个卡给它打开。那么这个位置就是给你插卡的位置。这把枪大概就是这样，这是喇叭，这是开口的地方。这个的话就是那个跟这个，咱们得给它起个名吧，它叫什么呀？这叫什么？扣，就叫个扣，跟这个扣能够合在一起的一个东西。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这个开机再跟大家说。那么我们来开机。开机的话，它会有一个音效，可以看到这里发光，很短暂的光。那么当它开机之后，你摁这个按键，它就会发出这种长按是没有音效的。那么就是这样。首先的话，这个地方这个时候就要看这个跟腰带联动的话，你怼进去的话，它是会有一个声音的，就是你砰一下，然后拔出来，就是通过这个点位来触发的。晓得了吧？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看看我们的射击儿野狼，射击儿野狼。对，在这个这叫什么升华咪？我忘了，生人看多我都忘了这个名应该怎么说。摁一下 bullet， 摁两下 werewolf， 我不知道什么是 werewolf's ability。后面的话就是这个蓝色，说实话，这个颜值还是很高的啊。那么来把它打开。好，打开了。这个地方的话就是一个怎么说呢？这就是一头狼嘛，我根本不相信。你可以看到这头狼身上的话，机械细节还是很多的。然后这个肚子这个地方挂个一圈的子弹钮，可以，真不愧是射击而野狼，射爆，好吧，我直接射爆。那么这个位置扭过来的话，就可以看到这个狼，我发不清这个狼的音，我发成囊。哎呦我的妈，我吐了呀！可以看到这个狼的脸。这个东西就是这样了，它也没什么别的影响，它也就是这样。
没对焦 ，OK。那么现在就来听一下联动音效吧。黑信。可以，还是很牛逼的。那么在这个状态下，你继续扣动扳机键，还是差不多的音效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还有触发必杀，摁一下这里。那么这个它能发出的音效就这么多了。还有的话就是你拿出这个的话，你这么拿的话，你是根本不用担心它会掉出来，它根本掉不出来，它被卡得死死的。这个地方有一个按键，你摁住这个，它就下来了。哎，牛大逼，它就下来了。那么还有一种玩法就是卡在底座上的变身，其实音效都是大概完全一样的啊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，这就是必杀了。这个时候这就是必杀了，你直接摁这个就必杀。当然啊，在安上来的模式，你摁一下。当你别在这个带卡扣，对扣，当你卡在扣上的时候，它就多了一个FIFA的一个音效。当然这个模式的话，你也是可以这么拿的啊。这个东西体积大了1倍，就等于说加了个拖把一样的，体积大了1倍，很香，说实话，很香。好吧，这个腰带简直物超所值。啊，别，这个大概就是这样。我他妈裂开。那么当然，所有跟这个射击野狼联动的卡的话，音效都是有阉割的。那么如果你想听到这个射击野狼的完整的音效啊，就是它完整的从头到尾的完整音效，你还需要灵异驱动器。那么现在就拿出我们的灵异驱动器来这个联动一下。现在我们也是拿出我们的这个 Zero One Driver， 好家伙，灵异驱动器，8卡巨响，好吧，情侣款。那么正常来一遍。是嘛个 hippie， 噔，舒婷旺夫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就不用再摁这个触发必杀了，直接摁拍。是嘛个 hippie， 这个音效真的太搞笑了呀，笑死我了。那么它就是这个样子了，好吧？我们的射击而言啊，怎么说呢？如果现在买的话，我没有看淘宝是多少价钱，我觉得现在应该炒的会很高。我当时这个倒是220的，好吧？就是上下浮动肯定有，但是如果我觉得能卖到360的话，就有些贵了，好吧？我当时买是220，就一大铺，好吧？就一大铺，一个腰带220，牛大逼！那么这一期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